清冷的冬夜，屋外升起炭火，烤棉花糖的香味在嘴里漫游。这城市硬装速过你浓妆淡抹，你瞳孔像月牙，拨乱我心里的暗流。摆下一阵肉桂炖热红酒 ，Underage 无酒精有冰汽水热可可。视频里客厅 PS5 和朋友，音响放没发生的专辑的时光难以割舍。走出房间，冷空气排进车里，我们都吐着白烟。今晚的高速公路一定会堵到白天，新一杯报警卡只留下质朴的裁边，让我慢慢的摘下。